大家好，我是东哥，欢迎收看东哥的视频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窝特别棒的昆明犬，小狗是8只，5公3母，现在1个月领5000，一面给他们做了一针，非常的漂亮。后面是它的父母，它父亲是我们当地最好的昆明犬种工，母亲也是特别的棒，上过学，会许多动作，都是有血统的昆明犬。这是朋友经过许多努力从昆明那边弄回来的。这个是昆明犬，一般分为3种，一种是黑背，一种是狼青，一种是草黄。咱们这个是草黄，这3种都是特别棒，不分这个颜色，不管是性格、工作能力都是非常的强。我们来看一下这窝小狗，给大家随便拿2只，1个月领5000。看一下这个头板骨亮，非常的漂亮。呀，我拿着馋人这。再看2只小的，这是2只最小的，因为8只，它就有吃不饱的。看一下，大家都齐齐的看一下。光看这爪子，虎爪，正宗的虎爪，看一下，特别漂亮。头板，看一下头板，虎爪。再看这只比较小，母犬，5公3母，非常的牛逼。后面就是它的父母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父母，最好的种工，看一下，这是他父亲，父母都是草黄色，看，这是他母亲，母亲奶水好，小狗就长得。这是有血统的昆明犬，这个是布丁级后代的血系，布丁血系，看一下，非常的棒。喜欢昆明犬的朋友可以品评一下啊。就这只公犬，许多我们这里养殖昆明犬的朋友都找它来借种，这个是布丁的血系，和布丁特别相像，看一下，就是这只，这个配种都来找它，我们当地。好了，视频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，喜欢昆明犬的朋友可以评论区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